家用裙子还想睡觉是不是？你的屁屁，哦，你的屁屁。好了，你喝宝宝啦，睡宝宝啦，对不对？那再继续嘛。哎呀，红红猪猪啊！家用裙早安。你在干嘛？家用裙在干嘛？我在干嘛？你在律动哦，跳舞啊！来吃午餐，然后我就走。爸爸，吃午餐，对，现在是吃午餐。小永喜欢吃吗？好啦，来了，烫烫，馒头烫烫，这好像是紫米馒头。烫烫，烫烫，吃法式吐司。来了，换不行。你干嘛跳舞？你看你家当都没了，你要搬家了，是不是？好吗？站好，站好，不哭了。站好。哎呦，你要站好，那你站那边。好，这样子。哎呀呀！
永群，好了，的过年在家喝的最后一餐奶奶，接下来要去阿公阿嬷家了。你要喝饱饱，然后等一下看看睡一下。哦，你真的是把酒累灰了，对不对？哦，眼睛要闭了。有没有先坐着啊？小永群和妮妮，下午茶妮妮，想睡觉。哦。好。吃饭。阿嬷煮的饭好好吃嘛。你要说什么？还要吗？还要。还要。有没有好吃？你点头。好。等一下还有鱼，你先等一下。看有没有刺啊？菜。你肚子饿对不对？肚子好饿。你看。菜饭呢？好，我们来穿波波。洗好澡，来穿波波了。脚，扶好妈妈。来，等一下，来站好。来，扶好妈妈。来，脚。等一下。好了，等一下，你过来。哎呦，快点，波波快站好了，站好啊。好了。我们在阿公阿嬷家听故事哦，我们听新的故事，看完我们爸爸珍藏的故事书，听新的故事书。这个是什么？一棵梨树，在一个村子里住了一户非常贫穷的人家。从来什么家来的？小永群啊，我们今天在阿公阿嬷家听故事书啊，我们听一个新的故事，这是你爸爸珍藏的故事书啊。这个故事叫什么？叫一棵梨树。你看，在一个村子里住了一户非常贫穷的人家，他们家里什么值钱的东西都没有，只有一棵长在院子角落的梨树，用来维持他们的生活。这家人有3个兄弟，每当梨子快成熟结果实的时候，3兄弟就要轮流守夜，免得这些梨子被人偷走。大哥和二哥总是好吃懒做，根本不想工作，经常幻想有一天能成为富翁。不如我们向上帝祈祷吧。大哥的这句话立刻被二哥及小弟所接受，于是兄弟3人开始认真的祈祷。上帝啊，我们肚子好饿，几乎没有力气搬泥土，求求你赐给我们
什么？小鸟，你看小鸟。求求你赐给我们好一点的生活，不要再让我们挨饿了。上帝在天堂听见了他们的祈求，心想：好吧，我试着帮他们改善生活，可是我并不知道他们到底想要过什么样的生活才能满足。于是上帝找天使来帮忙，麻烦你到人间去瞧瞧。遵命。天使回答：等一下，你不如变成一个从远方而来又穷又累的流浪汉。天使听从上帝的话，取下背上的翅膀，变成一个潦倒不堪的过路人。好了，小永平，妈妈让你早一点睡觉好不好？我们已经很晚了，然后你要睡觉了，好不好？妈妈陪你睡觉觉，今天陪你睡觉觉。你第一天在阿公阿嬷家过夜，来，我们来睡觉。好了，这样子，来，你的床在那边，我们去睡觉觉。一下，啊，你要睡觉觉了。小羊群，第一天在阿公阿嬷家过夜，妈妈陪你睡觉。你有 K 肉肉陪你，有妈妈陪你。好了，小羊群晚安了。